没有存款，没有家，自己挣钱自己花。下班了，明天休息，买了2个硬菜，改善改善伙食。今天这菜确实硬，带壳的。先排个队，吃完饭玩一会儿。今天把这个炒了，之前买大蒜买多了，吃到最后都干了，我又添了点水，然后就长出了这一盆豆芽。这应该是一块羊排，冬天多吃点羊肉挺好的，属于温补的东西。特别是一到冬天，手脚冰凉、体寒的一些女同志，多吃点羊肉没坏处。把这个换点水，7天以后还能长一茬。炖羊肉我一般不焯水，直接来2片生姜，再把这个肉扔到这个凉水里，大火烧开，然后打掉上面的这个浮沫，汤就变得清澈了。再转小火炖40分钟。挺长时间没吃海鲜了，今天多买点，一次吃个够。拿出来一把，给蒜苗提提味儿，剩下的就蒸着吃。再来几个姜片，中和一下寒性。把这个从中间切一下，炒的时候比较容易入味儿。放2片生姜，然后把皮皮虾炒香，炒出香味以后，再放这个蒜苗，来一点盐，别的就什么都不用放了。这个蒜苗特别提味儿，特别鲜。2个菜基本够吃，但是不能光吃皮皮虾，再来点螃蟹。这个羊肉40分钟刚刚好，什么都没放啊，就2片生姜。出锅的时候来一点盐，再来点蒜苗提提味儿，再调一个万能小料汁儿，葱姜香菜小米辣、生抽、陈醋、香油、鱼露，再来点芝麻。可以蘸羊排，可以蘸海鲜，鞋垫子放里泡一会儿，估计也能好吃。今天来一口金角，不多喝，就1小瓶，微醺就好。喝多了容易乱打电话、发朋友圈，不好。真的，哎，真得劲儿，就等晚上这一顿呢。来羊排，哎，够辣。这汤真鲜亮。不错。蒜苗。